毛毛虫。从前有一个很小很小的毛毛虫，它不好看，它没有朋友，它不高兴，它很伤心。妈妈说：“别着急，宝贝。如果你好好吃东西，你就会长大，长好。然后，小毛毛虫每天吃树叶，它长呀长呀，最后长成了一条好大好大的毛毛虫。它给自己盖了一个小房子，他睡觉了。一天，他醒了，他想出去，他拱呀拱呀。他的小房子破了，他跳出来，他变成了一只蝴蝶。